OK， 你的名字，你会填吗？还是要我填 ？She can fill out the form. OK. Print your name right there and sign it right there. 我们是写正字，这是签字，好不好？你有没有个 emergency contact person？ 他会出现个问题，然后你就回答他们有一个做好的表格，该注意的事项通通问到。今天是要先检定工作，然后12个礼拜里面每一个礼拜每1个小时教你一些个运动，让你能够增强你的抵抗，预防你跌倒。电话来，谁要把没有的药，为什么你的药你就要把那个she thought you were screaming for other disease information. No, I don't prevent. 他只有看你的症状。今天所做的事情都是为了要参加那个预防跌倒的这个课程。你是想做身体健康检查，那完全不一样喽。但是你还是，它都是刚刚我们最早提到的这个12个礼拜的预防跌倒的这个，对，复健课程，就是教你一些个动作，让你能增强你的这个不跌倒的能力。也很好啊，老人很怕跌倒啊。一个礼拜1个小时，12个礼拜。什么时间就是看你方便，他会跟你约，每个礼拜他会打电话跟你约。对，说安排教的名字，教你什么时间。你以前有没有跌倒过？都没有，我就吃一点点，他要加那个孕妇减肥，孕妇减忧郁症 depression， 咁唔穿。淡波嚇。你好，贵宾。那个小姐下来了。Well, I already told her, John, what we do is really slow. We send it to her doctor. The doctor doesn't. 他要建议90度，他
他都会把这个运动计划拿去 arthritis， 你有用药的感觉吗？对。那医生如果不同意做这个举措，他会怎么办？